我不是古阿莫，我是 Sam 爷。今天要来跟大家说一个钉钉直播演讲一个小时的故事。在这个新冠肺炎肆虐下，全球经济受到严重性受挫，包括马来西亚政府决定推出短期经济复苏计划 PSU 薪资补贴计划，之前救了220万个工作，呵呵，现在延长多三个月，老板可以拿到600块补贴员工的薪水。你是不是很想问，哇，有600块哪？怎样申请？不好意思，这个是你老板的津贴。老板如果请40岁以下的事业年轻人，每个月可以拿到800块；请40岁以上或者 OKU 的事业人士做工，可以拿1000块。老板心想，娘妈，我都要炒人了，现在还叫我请人。老板如果给毕业生培训，每个月可以拿到600块。假设员工work from home买电脑，可以有5000块减税。政府也推出了 MY30 计划，接下来6个月里面，你只需要每个月给30块，就可以无限次坐公共交通工具。单亲妈妈还有 OK 又可以一次性拿300块，每天8点早上到下午6点，政府会给你1G 网络，给你上网，给你 online meeting， 还有就是给你看。政府会给每个人50块电子钱包，旅游税到明年6月都不用给。来，现在讲一个很兴奋的东西，政府将重新推出 HOT 计划。将 HOT 计划是什么鬼？凡是购买介于30万至250万之间的住宅，将豁免全部印花税。什么印花税 ？SPA 印花税 ，Loan Agreement 印花税。你不懂什么是 LA， 什么是 MOT， 等下打电话问我。期限从2020年6月1号至明年的2021年5月31号，豁免征收房产盈利税 RBGD。RBGD 是什么 ？RBGD 就是你卖屋子所赚到的钱，然后给政府抽了那个税。好像我这种十多间 property 卖出去，不是赚到房？那听好了，只限头三间的 residential 贷的 unit。 这项计划将会在2020年6月1号至2021年12月31号。第三间房产贷款利率更改，原本你买第三间房产只可以借到 70%， 但是现在可以借到 90%。 像 Sam 也是，我随便买一个200千的就可以了，你必须要买600千以上的房产才可以享受这个优惠。期限是2020年6月1号至2021年5月31号。还有一个想要买车的人最开心，购买本地车180免税，购买进口车50%免税。你可能会讲，哈，这样少，好过没有乐大佬。讲到最后，你很想知道一个东西， CMCO 到底有没有延期？好惨，你看到这里他没有讲，故事就结束了。看完这个故事，我们会预测到这个时候你打开 Facebook 一定会有很多 property agent 发布，现在是最好的时候买 property 啦，而我也是其中一个。